Hello， 又是我成哥，今天来到佛山的富人区，360平的豪华大平层，无遮挡的湖景景观，50平的入户花园阳台。这套单位是五房五卫的，每层是两梯两户的，还有一个专属的保姆电梯。现在入到来 3.4 米的客厅高度，搭配一个豪华的水晶灯，镜头行埋嚟咧，一个可以容纳12人嘅餐台。咁啊，隔篱仲有一个吧台啦，保姆西餐吧台咁啦。咁镜头入到嚟咧，系一个中西餐嘅厨房。咁啊，呢个厨房咧可以容纳四五个人煮饭都唔成问题。咁啊，呢个位咧通过去咧就系一个保姆房间套房嚟嘅。咁呢个门咧就系一个保姆专用嘅电梯。咁啊，随着镜头入翻嚟啦，咁我哋咧就。餐厅对住有一个10平方左右的阳台，同一个主露台，形成一个南北对流。这边还有一个长辈房，这个一样是套位的，入边是带这个大浴缸，空间呢十分之阔。这个长辈房呢是带一个阳台的，阳台的景观呢同样是对着这个小区的花园，咁啊，楼间距咧十分之阔嘅。镜头出翻嚟咧，呢一个咧系一个公共卫生间，咁啊系带呢个沐浴区嘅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咧去参观啊第三间房。呢间房同样系套房啦。呢个咧，呢个套房咧系有一个大型嘅落地飘窗，咁啊对住个湖景嘅。咁呢个飘窗咧，即系对住个入户花园嘅阳台嗰个位咯。咁个湖景咧，全部下边都系别墅嚟嘅。咁镜头出翻嚟咧，呢度第四个房啦。咁呢个房咧，阳台间系改咗一个书房嘅。咁呢个书房嘅摆设咧，都可以参照咁样。咁啊，依家到第五个房啦。呢个房就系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同样系带阳台啦。呢个阳台咧系嗰个朝向咧，都系对住呢个别墅区嘅。这个阳台都大概有10个方左右。咁喺佛山嘅富人区咧，顺德呢个地理位置系咁啊，600多万五房五卫嘅大平层。咁啊，入到嚟呢个医务间咧，主人房咁啊，行入嚟咧卫生间啦，呢个卫生间咧系带个按摩池嘅。咁我哋呢啲主人家嚟讲，都特别男主人家都冇咩借口话要去按摩嘅。咁呢度大平层咧，你觉得点呢？如果有喜欢的，记得在评论区评论，今集就分享到这里。